我们的故事是发生在2048年，国家之间为了无聊的小事发生战争。在那个时代，机器人早已取代人，成为互相残杀的工具。BR14就是这样的战争机器人。他们一出世就要学习如何杀死对手，但是其中有一个BR14特别的不同。